每个人都在问我到底还在等什么，等到春夏秋冬的过难，难道还不够？其实是因为我的心你已可缺口，但到那种的人把他还给我。每个人都在说这种爱情没有结果，我也知道你永远都不能够爱我。其实我只是希望你有时想一想我，你却已经渐渐什么都不再说。我睡不着的时候，会不会有人陪着我？我难过的时候，会不会有人安慰我？我想说话的时候，会不会有人了解我？我问不了你的时候，你会不会来疼我？我睡不着。